来到丁小雨的频道，跟着小雨去旅行。嗨，大家好，我是丁小雨，现在人在宜兰礁溪的一家温泉饭店。为什么会在这个地方呢？因为明天我要起一个大早冲去思源垭口来看一下寒流能不能看到雪景。关于这次小雨入住的这个温泉饭店呢，我在影片上面就不会多做介绍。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看一下我资讯栏有介绍这一家叫做东旅汤宿。那明天早上希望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美景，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各位早安，现在是凌晨3点45左右，我现在要出发了。刚刚我起床的时候大概2、3点吧，我有看到网友说，好像大约今天凌晨1点，大屯山已经下雪了，所以我今天要去的地方一定会下雪。我现在准备出发。这个人的车子后面是雪，然后写2021 1月8号宜兰大同南山，30K 到50K 有管制，所以我们现在目前在这边排队一下，等一下7点之后才可以上山。旁边其实已经可以看到雪了，我去拍给大家看。这里有一个结霜的高丽菜，这是我画的笑脸，整排的车。老实讲，我不知道现在温度几度看一下，1度1月8号1度。手机的地图下雪，好可爱哦！哇，3度哦，发抖。泰雅族南山村部落，刚刚一下车的时候还没觉得很冷，我现在觉得蛮冷的，准备上车，有烟呢，看不到算了。好热闹哦！现在才不到6点，我没有雪链的话要等到7点，可是要看现场状况决定啊。大哥说上面大约是积雪1公分，为什么会这么多人？是因为除了元旦那时候有下雪之外，这是第2波，就是比原本霸王级的寒流还要更强悍，所以大家都很期待。我从前几天就很期待。我现在也是啦，感觉一下下雪了。我希望它可以在我身上多一点，那我站个5分钟。只是它表定是7点可以上山，可是他们现在紧急的在前5分钟前跟我们说，没有装雪链就是不能上山。没错，因为第一天我们并没有带雪链，所以我们只能在这里，就是在南山部落的地方。好多雪哦，天渐渐亮了，哇嘿！有吗？有感觉到雪吗？这样，哈哈，有，好开心哦！好滑哦！这里有一个大自然的一个白板，它真的是白板哦，我要来写。今年是2021年，去年大家太辛苦了。新年快乐，平平安安 ，Happy。H 啊，听错，美丽的误会，我就给他假装他是一个手印好了。哦，没事，不要紧张哦。我跟大家讲一下这意象，这个就是代表说，所有人很多人的手印，心连心，跟大家都是一家人的感觉，很会讲哦。平安。然后如果写错，我真的没有梗了。快乐很重要，我觉得平安跟快乐都很重要，这也是今年最微薄的愿望啦。祝大家新年快乐！摸摸看它的触感，好像冰沙哦。刚刚有工作人员从山上下山，然后他就说，其实再上去的风景也差不多，所以我觉得现在真的算是很庆幸的一件事情。虽然说我们没有办法开上30K， 可是这里啊也可以看到真的下雪的这个美景，而且我在这里玩的不亦乐乎，小朋友超可爱的，满满的一层雪。好运应该是装得下，这些雪链挂说明书。OK， 我们这一台要多少钱？3500。
我们很幸运的遇上了旁边有人在加装雪链，我们现在紧急的加装雪链，刚好尺寸也和大哥说我们这台车，因为它的轮框比较大，加装的费用是3500块，然后是买断的费用。虽然说比市面上的那个价钱贵一点，但是我觉得你就是买断，然后现场又可以直接上山，也是一个平安台，因为他把你弄好，我觉得也算是一个服务费，大家可以自己斟酌看看。买还有交手，这样就好。棒。上的价差大概会是5倍左右，而且附近它都没，基本上它是买不到雪链。我们是很幸运的发现它，因为它不是个很明显有这个加装雪链服务的一台车子，我们算是幸运的遇上它。哇，银白世界！啊，因为现在装了雪链了，所以开车会砰砰砰砰砰砰的感觉很妙。我们现在经过了一处小木屋的景点，看起来好有那种国外的感觉哦，好美哦，超漂亮的，哇！不好意思，因为这个是私人农场，因为下雪，我又第一次来，我们不知道，所以很多人在那边拍照。农场主人说这个私人土地，但是拍起来真的很漂亮。噔。这个牌子这一面写宜兰县，然后呢，我这样子跑变台中市。现在在思源派出所，这里有站牌哦，给大家看一下360度的环景。我真的觉得好漂亮哦，因为我在台湾第一次看到雪的地方是在去年2020年的1月，大年初5啊，我那时候在大霸群峰，冷的时候都会口齿不清晰哦。在那边是第一次在台湾看到雪，那时候觉得很震撼，可是跟现在感觉完全不一样，因为那时候的雪量没有现在这么多，没有这么夸张，好感动哦。就是思源派出所。基本上雪景都一样漂亮了，所以我应该就不会再往上开，因为往上开就是往武陵农场 ，CP 值蛮高，真的很高，也真的很冷。看我做了万全的准备，我的车上满满的衣服，你看这么近距离，我的脚已经陷进了雪里面了。我最远是来到45.3K 处哦，我现在要回程了，要挑战雪地婚纱，所以我带了一个洋装来。只是好滑哦，就乖。那这场雪让大家开心的不得了，滑雪。
大家好，我刚刚已经从山上下山，现在赶场来到了新竹，准备要工作了这样子。所以刚刚过程真的是很赶，没有时间跟大家分享这一次追雪的过程哦。如果大家跟我一样，就是在台湾下雪很感兴趣，也觉得很新鲜、很兴奋，想要去追的朋友，除了保暖御寒很重要之外呢，一定要查好管制的时间跟路段。你的车子一定要加雪链，如果没有雪链的话，赶快去买，因为现场未必会有租借，或者是现场也没有贩售，路口就直接挡住了，你就可能要下山。我觉得这样会蛮可惜的，所以雪链也要准备好，那个鞋子啊，止滑度也要很好。结冰的路况其实是蛮多的，很多的雪的时候你是很容易滑倒，所以这几点事情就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注意一下，也希望大家可以欣赏到台湾很漂亮的美景、雪景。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影片，希望大家会喜欢，记得要订阅、分享、按赞，下次再带大家去旅行哦，拜拜。